美国自言约基奇，绰号界的 GOAT， 这孩子长相就是电影里被霸凌的对象，结果却是虐别人的，看起来人畜无害的样子，实则有点东西的。如果你只看外形，很难把他和顶级内线联系在一起，没有爆炸肌肉，没有惊人弹速，甚至连扣篮都显得有些奢侈。但就是这样一个看起来更像理工科学生的家伙，却在今年的疯狂3月完成了一次极具辨识度的出圈。他就是被球迷戏称为绰号界 GOAT 的罗比阿维拉。提起他的模板，绕不开一个名字，尼古拉约基奇。他的比赛逻辑确实带着浓重的约老师影子，低位不靠爆发力，而是靠节奏与脚步，终结不追求高度，而是讲究角度与手感，进攻不只属于自己，更属于体系。他最突出的能力其实不是得分，而是让进攻变得更简单，高位策应，肘区分球，低位吸引包夹后的出球，这些都是典型的组织型中锋标签。但必须说清楚一点，他不是下一个约基奇，而是用约基奇思路打球的人。差距在哪里？很简单，天赋维度。他的身高仅有区区的2.08米，在大学3年几乎没有扣篮数据，这在现代篮球中是极其罕见的。他的短板非常清晰，横移速度偏慢，护框高度有限，防守覆盖范围不足，对抗强度上限一般。当他在疯狂3月面对高强度内线时，问题会被迅速放大。进攻端可以用技术弥补，但防守端很多时候拼的是硬件，这也是为什么他的选秀行情普遍被预测为落选，不是不会打球，而是难以适配 NBA 的防守强度。真正打过球的人反而更容易理解阿维拉的价值，因为这种类型的内线有一个共同特点，极其难防。他的低位进攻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强吃，而是连续假动作，节奏变化，脚步衔接，出手时机控制，这种打法很容易让防守人重心丢失。再加上他柔和的手感，你会发现他不需要跳多高，只要出手空间对了，球就能进。某种程度上，这更接近斯科拉或鲍里斯迪奥这类地板流大师的类型，不是用身体碾压你，而是用脑子拆解你。如果说技术让他立足，那绰号让他出圈。球迷给他起的外号几乎可以写成一份菜单，奶油贾巴尔、牛奶张伯伦、书呆子伯德、老年乐福。这些绰号背后其实是一种反差感，外形人畜无害，甚至略显笨拙，但一上场却能用技术教育对手。这种反差型球员在传播时代天然具备流量属性，他的崛起并不是偶然。在印第安纳州立大学时期，他遇到了强调空间与传导的体系，这让他的策应能力得到释放。随后跟随教练转学至圣路易斯大学，他在大4赛季迎来全面爆发，场均23.9分、10.6篮板、3次助攻，入选联盟一阵加年度最佳球员。他的职业前景其实非常清晰，在 NBA 他可能很难成为稳定轮换，除非进入一支战术高度适配且拥有强侧翼协防的球队。但在更广阔的职业篮球世界里，欧洲联赛、南美联赛、日本、韩国联赛，他都有机会成为进攻核心级别的存在，因为在这些级别的比赛中，技术与球商的权重会大于纯身体天赋。他的故事本质上是一个非常典型的篮球命题，当你没有顶级天赋时，能否用技术和理解力找到自己的生存方式？他给出的答案是可以。他不是下一个约基奇，也很难成为 NBA 明星，但在属于自己的层级里，他完全可以成为最难对付的那一个。最后不禁想问，这水平能打 CBA 吗？